这是我今年吃过最红的龙虾，据说给这只大红龙点爱心的，今年生意都会非常红火，事业也会更上一层。宝宝们能不能点一个？哇，天哪，哇塞，这也太肥了吧，配上火辣的大红油，哇，双击吧宝宝，配上麻麻辣辣的辣椒面，一红到底。